喜丧字面意思，年纪在80岁以上，这样的死者葬礼可以称为喜丧。那么就这一款叫喜丧的游戏，表面略带阴森，但实际讲述的故事不但不恐怖，而且牵扯出一起人口贩卖的案子。那么话不多说，小战一点，我们直接开始。哦，这里是一个农村的葬礼现场，咱妈这岁数寿终正寝，无病无痛，也算是有福了。这奶奶去世，这小女孩看起来并不知道发生啥事呀，低头看了下手里的这是大白兔奶糖。哦，这个拐杖是小女孩的奶奶吗？哦，这边进来，这个装修，这个大沙发，这个桌椅柜子，倒是一点也不像农村啊，反而像城里的小康家庭。这不会是进入到奶奶的回忆当中啊？继续看一下。哦，这边是五张被打乱的奖状，应该是要摆到对应的位置。哦，找到了，这边有一幅相册，相片对应的位置应该就是奖状对应的位置啊。从这相册来看，这照片的小女孩又是学舞蹈，又是参加运动会，这生活条件看起来不错啊，不像是农村啊。拼完奖状，哦，有张照片，应该就是相册中小女孩的全家福啊，与我心爱的囡囡在公园的合照。哦，这小女孩叫囡囡，这不会是奶奶的小时候吧。哎，这边这个路口可以上去。喂，这边画风就有点诡异了，这是结婚吗？为什么画面这么阴森啊？这上边的铁链还有新娘脚上也绑着铁链子，并且周围的装修跟之前完全不同了，更像是在农村。这不会是奶奶的婚礼吧？这是嫁到农村吗？桌上有张照片，哦，还真是，这个姐姐长得有点像奶奶，苦闷的神态跟奶奶一模一样，但是爷爷的头像被涂抹了，所以这意思着奶奶是被逼迫结婚的吗？这奶奶该不会是从城里被拐卖来乡下的吧？我擦，这边进去，哎，这边又变得轻快起来啊。这个礼物还有一些相片，这是被拐卖前的回忆吗？哦，可以看到奶奶在被拐卖之前过得非常幸福啊，边上有个生日蜡烛，每年过生日母亲都会在蛋糕上点上许愿蜡烛。这边蛋糕可以爬上去。哦，这又变得阴暗起来了，这是奶奶被拐后的婚后日子吗？这一张张照片怎么都是在铁窗里啊，一张是奶奶一个人哭泣，第二张像是爷爷的谩骂，第三张，哇，这眼神，哇，最后则是奶奶平时拜的神，这是平日无处祈祷，只能祈求神佛解脱吗？把这蜡烛按照铁窗的顺序摆好。哦，这是奶奶经常在家拜神，一拜就是半天。问过奶奶有什么愿望，奶奶说谁也不会帮她，只能不断拜神佛，希望能看自己一眼。果然跟我猜想的一样，这奶奶是从城里被拐卖到乡下来的。这边下一个房间，哦，又回到了城里的环境。床上这个是奶奶的妈妈吗？是因为女儿的走丢在哭泣。边上有一个兔子玩偶，娜娜的16岁生日礼物。这奶奶是在16岁被拐走的吗？边上又到了下一个房间，又回到了农村。屋顶上依旧布满枷锁，房间也贴满了符咒。这边桌上有一些不倒翁，像爸爸跟叔叔们。这个小女孩的不倒翁为什么坏掉了？难道是农村重男轻女？这边下一个房间应该是奶奶被拐卖前的房间，不得不说绝对是大户人家的千金了。娃娃病了要吃药。哦，这边有蜜饯，奶奶小时候生病她母亲都会给一个蜜饯，虽然讨厌苦味，但是吃一口感觉好多了。哎，把这蜜饯拿过来，这娃娃脸上也露出笑容了。这个房间，哇，怎么这么破旧啊？这是农村的灶台吗？窗台上有奶奶的药碗，奶奶很讨厌吃药，爷爷说不吃药身体就会不好，家里事多，奶奶不能老赖在床上。我记得奶奶经常躺在这里。哦，这是奶奶，我给你带了一颗糖，可好吃了。但是奶奶没有回应啊。这下一个房间路口也开了。哦，这是回到现实了吗？奶奶的灵堂，边上摆着纸人，奶奶不想要这些东西，需要把它们都烧了。哦，这是把糖放在奶奶身上。这边炉子有一张纸条，我要回家。这奶奶一生的奢求就是想回到被拐卖之前的家中啊，没想到这简单的愿望到死都没办法实现了。最后这游戏的结尾，娜娜问爸爸，奶奶就埋在这土里吗？爸爸竟然笑着说不要伤心，奶奶还在这一直陪着娜娜。娜娜大喊说奶奶想回家，爸爸却说奶奶的家就在这里啊，和爷爷在一起。呵，真的可笑啊。短短半小时的流程讲述了被拐妇女悲惨的一生，我只想说人贩子不得好死，能不能死刑立即执行啊。好了，非常感谢各位的观看，本期的视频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